再来啊！所以它大声的时候会比这个更大声。我之前听的就比这个大。啊？我之前是在车内听的嘛，蛮大声，比这还大声。会，而且这伴随着就是刚刚一开始就听到广音的声音。广音的声音。对。像今天只有听到大概1、2声嘛。平常比较大声。平常那广音的声音就会